好，所以回诊，我都觉得柯文哲怎么那么敢？哎，你的已经罪证确凿，你这个介入的这个痕迹复杂斑斑，就你还可以装不知道，装不知道以后而且你不但是自己贪污，你还逼你下面贪污，那下面有人不贪污，你还把人给调走，你还把人家给冷冻起来，哎。这天底下哪有这么坏的人啊？哦，你觉得他现在很坏，他还有更坏。哎，那一天那个柯文哲被放出来的时候，他讲什么？哎呀，现在所有的压力都在那个陈审法官身上啊，然后讲一大堆。那现在高院不是已经发回了吗？那现在是不是柯文哲会进一步讲说，哎呀，这个高院没有承受住压力啊，所以受迫于圣上的指示，所以做出这样裁定？我跟你讲，今天他们民众党直接讲什么？对于高院这个裁定结果表示遗憾。然后接下来他说，近日检方的侦讯哦，那个主席哦都积极配合调查啦，呼吁检方不应为了路人余罪而践踏正当法律程序。而且还敢讲这种话？对，而且我要不好意思哦，我跟你讲，今天是高院法官在裁定书上直接指明你这个被告柯文哲积极介入此案，所以不是检方要入你余罪，是连高院都说，从目前检方所有的证据看上来，确实被告积极介入金华城案，所以这个是我跟你讲，他已经这个裁定结果已经告诉你，你至少图利跑不掉，哦，那你收贿五年起跳跑不了了，跑不掉。那再来收贿是什么？收贿就是朱雅虎跟印小辉的这一段。我今天看到这个，我第一个眼睛就看到，为什么朱雅虎跟印小辉会有所谓的相关对话记录？不应该有吗？当然不应该有啊。那个之前那个朱雅虎是谁？朱雅虎本来是红兵时代兵役处长，哦，他被那个那个沈清清然后挖去哦，高价挖去当一个翻脸了，现在好，他有被群组踢出去了，哦，他变翻脸，翻脸，翻脸，翻脸了，翻脸，对，然后变成鼎越，我说他是跟那个沈清清。我高薪挖去，然后变成是一个月五十万呐，一个月五十万。鼎越公司董事长，但是他完全没有开发经验。你找一个兵役处长来，一个月五十万来做你这个开发公司董事长，所谓何来？那不是很明显，就是要帮他处理一些 under table 的事情吗？结果你知道吗？他那个820%那个四项容积奖励，然后可以达到20%的四项容积的一个优惠，可以达到20%的容积奖励，就是由鼎越公司的董事林清跟印小薇在2020年6月20号在他们的议员的办公室里面，还有吴顺明一起生出来的。就是换句话说，沈庆金业主所生出来的这些相关的方案，就生出来之后叫你市政府搞假裸，对，叫你市政府照单全收。好，如果即便是这样，那你的责任已了，请问为什么到今年六月朱雅虎跟印小辉还有通话记录？你们没有，你的请求已经过啦，你跟印小辉照理说不应该有任何通话记录啊。好，第二件事情，柯文哲他们买捧着钱4,300万台币去买的这个商办，现在被他发现说那一家公司的董事李天铎是朱雅虎的好朋友，两个人还有包括沈清三个人在2017年的时候曾经一起吃过饭，所以人家就怀疑说，哎，这个是不是像你所谓的4,300万元这个现金是你的还是谁的？那朱雅虎是不是变成是后线？其实是这个房子。我跟你讲，你还记不记得4,300万都从哪来的？记不记得沈清金给印小薇多少钱？4,740万。柯文哲拿多少钱去买房子？4,300万。会不会这些4,740万里面扣掉一些手续费，扣掉一些跑路钱，就是那个疏通的钱，剩下的其实就是这一笔去买房子。他不是想说这4,300万给了个印小薇，印小薇拿去还贷款，还有给了两个小孩国外念书的费用，剩下还有1,500万吗？印小薇两个小孩在国外念书，假交易啊！这一直以来不是今年，对，所以换句话，我昨天就讲了一句话嘛。印小薇连旁边他的这个顾问没有领印小薇的钱，领的是沈庆金的钱，代表印小薇是沈庆金在养的。我的养是指就是长期有一种就是 support 他的那个关系。所以换句话说，我跟你讲，我整个看起来我觉得很可怕，欸，我觉得沈庆金是我们过去8年地下台北市长，欸，根本他养的多少人都在你要把那个9个被割，对，全部都跟他有关系耶。哎，吴顺明，你看这可不可怕？哎，
他监察院可以搞得到，哎，连黄大州都有，吴顺明、黄义平，包括这个所谓的朱雅虎、应小薇都有，变成是很可怕哦。苏通方哦，总共业主嘛，业主这个部分他就把吴顺明找去，他就把朱雅虎找去，然后呢再来透过应小薇这边疏通，而且还派一个吴顺明给我督军，因为怕应小薇做事办事不力。然后呢接来里面还有谁？里面再来就有那个邵秀佩。为什么邵秀佩有关系？因为吴顺明跟邵秀佩以前是同事，搞不好是上下属的关系啊。所以邵秀佩中揽全局开会。对，正工程师中揽全局，因为本来是许阿雪，许阿雪说这个会坐牢，他就辞掉，他不弄这个事。所以换句话说，一个吴顺明，一个邵秀佩，是不是某一种程度上里应外合，就会对成完全照着沈晶晶的指示在进行？再来，本来有个挡路的彭振声，后来也经过了，哎呀，连上面的市长都已经点头答应，还叫我们速行速办的一个情况之下的话，彭振声最后是不是也屈服在金钱的压力之下？不然怎么会才短短几年时间，竟然两夫妻没有投资股票，没有干嘛，莫名其妙多出了2000多万的钱，还要再去查彭振声也有没有最近买房子？如果两个人都曾市长、副市长都在最近买房子的话，那一定是哪里发了大财？所以你说那2400万还是看得到的，还有看不到的钱吗？是，哎，看按照柯文哲的情况是这样，所以我觉得现在你看起来很可怕一件事情是，不只是这一个金华城案，还记不记得雨果市场案？那个案子到最后是谁得标？也是中共得标。所以换句话说，过去八年，沈晶晶透过他这个长期布局，很多台北市政府重要的案子为什么可以被金华城跟中工集团拿到？其实就跟所有旁边人都已经被沈晶晶给掌控了。邵秀佩一定讲说，如果不是你把他交办到都发局，我根本不用去担任什么主席，帮忙找专家学者来帮金华城开会。所以你说现在的第一阶段是彭振声跟邵秀佩两个要先互咬，互咬以后要告诉我说这个到底怎么回事。如果今天咬不到邵秀佩，那这个是彭振声担，彭振声担了以后，就要他只有一个选择，他要不要咬柯文哲了？是，而且我告诉你，都委会的这些都发局现在的同仁，大家现在在家里找什么？找 USB 啊！2020年到2021年，在审查金华城这个会议的时候，大家开会的时候，跟市长、副市长开会的时候，有没有录音？有没有留下记录？这些东西都要找出来保身啊！所以我认为，包含邵秀佩，包含所有都发局所有的同仁，其实都应该做这些事情。都在自保了。对啊，因为柯文哲明明是柯文哲指示才有这个机会，结果现在柯文哲说什么？说他都不知道啊！每一个盖章的人都要负责，只有他自己不用负责，只有他没事，你听得下去吗？都发局的同仁全部都没有办法接受嘛，因为在2018年以前，金华城就不会有这个隆基，就是你柯文哲核定的嘛，所以邵秀佩会不会反弹？会。所以今天黄珊珊出来怎么讲？说黄珊珊今天明明不是柯文哲帮柯文哲还考金，哎，柯文哲说他不知道840是今年3-4月才知道的，他之前都不知道。黄珊珊今天出来讲说没有啦，他不是说他都不知道，他只是说他没有参与。为什么要这样讲？因为他要跟邵秀佩呼呼啦，说我不是要把责任都推给你，他现在安抚邵秀佩，你不要把录音带交出来，你不要把录音档交出来。我告诉你，他就是在安抚所有的都发局同仁，希望都发局的同仁不要把这一些证据全部拿出来嘛。可是你知道吗？柯文哲虽然一边嘴巴在安抚邵秀佩，说有盖章的人都要负责，但是他还是讲他自己是今年3-4月才知道840%的，但是事实吗？当然不是啊！监察院什么时候纠正台北市政府了？今年1月啊，柯文哲在选市长的时候就跟你说，你多给的那20%的隆基奖励就是自创的，就是创新，就是你柯文哲违法违规的，所以你还要再卸责吗？另外，今天他们讲啊，后来的搪塞之词是说，哦，柯文哲只有盖一个章而已啦，他没有盖太多章，金华城的案子不是他负责的，他只有盖一个章，所以只负一个责任而已。但事实上是这样吗？当然不是。我们可以看到，2020年4月6号，金华城陈情案，都发局送了一个专签给市长，问市长说，金华城这个案是不是要重新送到都委会去进行研议讨论？这边柯文哲亲签，
柯文哲盖章，我相信这已经讨论过太多次，大家看这个公文也看过太多次。另外有一个公文，这一份公文柯文哲就不只盖一个章哦。2020年10月27号，金华城公展的这个案子，这个柯文哲总共盖了6个章，1个章、2个章、3个章、4个章、5个章、6个章、6个章，都是他自己盖的，都是他自己盖的。谢谢大家等我，因为盖6个章，连翻都要翻这么久。柯文哲这么急的人，居然可以耐着性子帮金华城的公告盖6个章，签6次的日期，你就知道金华城这个案子对柯文哲来讲有多特别。那套句柯文哲的话，你自己盖章，你就要看过，你就要负责。现在为什么把所有的责任都推给下面的人，甚至说自己不是专业，不用负责？我觉得这没有办法接受。最后补充一点，过去大湾北段要去变更那个土地的使用缴代金那件事情，柯文哲还杠上了台这个中央的内政部，有没有？柯文哲有没有很专业？有专业，呛中央内政部说不核准大湾北段这一件事情，就是在卡科。他有没有专业？他超专业的，还骂内政部都委会的委员，你那时候那么专业，现在金华城要被救责，为什么往下推？不是，彭先生在私底下曾经讲，其实柯文哲只有对一个案子非常的在乎，那就是金华城，而且从头盯到尾。然后你再去看整个金华城的过程里面，柯文哲跟沈晶晶关系也太好了吧，好到刚刚讲到的，你是从头到尾这样讲。第一个，这个案子我把你交付，交付了以后搞到840，搞到840以后，整个金华广场开工，开工的时候谁去？柯文哲去，你不但去哦，你是来宾，来宾就算了，他还一块跟着嘛，舞龙舞狮，是还给红包，还给舞龙舞狮一个红包，他手上拿着好彩头，然后沈晶晶拿着一个凤梨，结果沈晶晶的凤梨歪了，他还帮他给调正。结果呢，他在这一场里面，他还致辞哦，他致辞他说什么？我一直很佩服我们的微晶小沈啊，很有创意啦，我们也非常期待哦，希望你走在时代的前面，也希望开工顺利，早日完工，给我们台北市民一个新的地标、新的建筑物的典范哦。哦，而那个艾达基呢，真的是快要变成世界的伟人了。那你曾几何时，你是称到那边，他还讲到说，你这个是放大版的陶朱议员哦。当时哎，你把他捧成天，结果你现在在那个我们检察官跟法院的一个讯问之下，直接说我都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840，我是今年3月才知道跨年会。那你那时候去参加的是什么？你参加的时候，你怎么投资影院放大版的投资影院？你怎么会去说出这样的东西嘞？所以就让人家觉得柯文哲真的是为了自己哦，西德与我们的母鸡平等，什么鬼话都讲得出来。你跟沈晶晶也太好了吧？第一个，你帮强度关山搞了金华城的容积率奖励，容积率奖励之后，你还跑到他的家去唱歌，跑到他家去唱歌，去唱球呢，还不是唱一次？现在连人家动工你都去了，是，而且让人家觉得非常夸张的是，第一个，这个法官现在采取非常严格的一个叫实质影响力，就是你只有在都委会有做成这个决议的人，哦，你可能有问题，你有涉嫌不法，而且这个848肯定是违法，可是法官却完全不去看。是谁让这个完全不符合都更条例的案子可以变成排到都审会的？陶晶晶突然我们狂跟他狂好变，这就像什么一样，接了当机，接了得逃，然后呢，我们就骗那个苏培钱，我们说那吴董说赢啊赢啊，我就说苏培啊，我跟你讲啊，你要那个发大财哦，你一定要给我们100万哦。然后苏培说哦好，就给我们100万。之后苏培说不对啊，我没有发大财，你们两个诈骗我。结果后来我们两个都是合作的呗，一当机我得逃。结果后来法官就说。我一从头到尾可能赢啊你啊，真正跟苏培要钱的是豆桃，所以最后是得桃两个归，然后赢啊的没事，但是是这样吗？怎么可能？如果没有当机，怎么会有得桃？现在就是整件事情最荒谬的存在，就是如果当初柯文哲真的遵守所谓尊重专业的话，你要知道，应小薇在2020年2月已经把他的陈情信直接给了彭振声，彭振声不理哦。彭振声完全不理哦，就你应小薇竟然又找到黄珊珊，又找到柯文哲，弄了3月10号的一个便当会，3月17号、3月19号，柯文哲还侵犯，还直接交办下去。
在这种情况之下，柯文哲，如果你真的尊重专业，你为什么要插手，让这个完全不符合都更条例的案子变成是可以放到都审委员去？所以这整件事情从头到尾，实质影响力从柯文哲介入的时候已经发生了。沈庆基如果他真的咬出柯文哲的话，他其实是有机会全身而退，因为就我以前跑过沈庆基的一个经验，我们以前在跑他的一个股东会的时候，那时候他股东会发生了利利集团想要抢他的中石化的经营权，就你知道很厉害，他的股东会弄出一个闹双包，想出了非常多 的招数啊，就是让那个市场派人再怎么样都进不去投票。他用了三四道关卡，三十分钟只放一个代表人进来，所以那个市场派手上有30%的这个股权。完全没有办法投票，因为他一直被困在外面，进不去。所以沈庆基会玩非常多这样子很走偏门的招，有办法卡死你。第二件事情，那一次股东会，我们所有记者去现场要采访，他把我们引到一个小房间，全程看转播，他不让我们亲到现场。但很有趣的是，每一个记者他就给你一个小红包，出席费。重点是，因为我们以前在苹果日报，我们是完全限制不可以领的。重点是每一个出席人要签名。如果说连一个1-2千块的一个给记者的一个所谓的出席费因为我们工厂比较远，你来参加我们股东费，所以呢要签名。我问你，拿个1亿2亿要不要签名？所以你说拿沈庆金1毛2毛，拿任何钱都要签名的。沈庆金是如果连给记者所谓的出席费都要签名的一个公司的人，你说这一种所有人，之前不做4500万吗？我大胆假设，给4500万给应小薇，不是给应小薇，是给让他去疏通议会关系，疏通的，让那些议员不要针对金华城的案子去穷追猛打。所以像那个苏培一定没有拿到，因为你可能对，所以呢，现在大家都在讲那个4500万是给应小薇吗？我是不相信，因为应小薇从他成为议员的第一天开始，他就是跟沈庆金关系非常好，好到连应小薇旁边的吴胜明是谁养的？沈庆金养的。你旁边的顾问是我出钱养的，我还要给你4500万。闹空灵嘛，所以你用这细分想也知道，所以议会一定会有人等着出事。再来第三件事情，我觉得沈庆基其实现行一个人生豪赌。什么叫人生豪赌？我就记得我以前在跑那个中石化的时候，他那时候为什么利利集团要去跟他争取经营权？因为他要进行一个中国的投资。然后呢，那时候他们利利集团是大股东，是中石化大股东。他说：“你中石化自己这边营运就没有说非常的好了，你还要去这边中国投资，投资金额说100亿人民币的，那吓死人！那你不是这样有点感觉上掏空对的那一个相关争议？”就我后来现在去查资料，哇哦 ，surprise！他们那时候要去投资很多东西，其中有一个最有名的叫做金华，扬州金华城中城。这个扬州金华城中城哦，在去年的时候宣布倒闭，被中国的供应商要求说，你欠债。他在中国欠钱。对，有趣的是，人家中国供应商说，你扬州金华城开发金额330万平方公尺，就开发本来那个说什么一年营收有30亿人民币，后来搞到后来好像也很惨，结果中国才有个新闻报道说，那个扬州城金华城中城，好像已经宣布倒闭，被人家欠债啊。金华台湾记者还没写哦，金华威金集团马上发一个新闻稿，我们跟那个没关系，所以人家心里为什么投资的吗？所以这就厉害，千丝万缕的关系，弄一弄，瞧一瞧，瞧一瞧，到最后没有关系，没有关系，那人家欠债，人家追谁？然后呢，不是只有这个扬州金华城中欠钱哦，早在2016年，就有一个新闻，什么新闻呢？香港先机集团控告这个威金集团，而且追债来台湾，说你的威金集团，你沈庆基欠我们60亿。2016年是什么时候？2016年是他的那个陶朱影园在盖，所以当时有新闻，你陶朱影园没有办法把钱盖，没有钱把这个陶朱影园盖完。2017年、2018年，火速就开始弄这个金华城的事情。所以我说，人生最后的豪赌是什么？他沈庆基就是把所有希望放在金华城，他金华城弄到840%之后，他所有的债、所有的洞，100亿、200亿、500亿，全补了。对，所以这就是他人生的一个豪赌。
所以我搞得这么大，那是一个希望，一有这么多希望，我钱就进来了。对啊，所以现在我是不知道沈庆金还有没有机会，因为他在去年还前年的时候接受一个周刊的采访，他说他人生应该没有那个东山再起的一个机会。我觉得是这一次的司法诉讼之后，真的让他可能再也没有东山再起的机会。我想台北市这二十年来，这大概是金华城大概是最大的弊案，最大的弊案，层级之高，汇款金额之高，大家可以去想想看啊，最大的弊案哈。法官跟检察官几乎已经认定整个容积的取得是违法的。今天法官给柯文哲的裁定书里面已经写了，这个就是一个违法的决议。他今天出来，就算那五保请回，只是因为法官相信他说的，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我没有那么聪明，我没有那么专业。好啦，你出来，你不用道歉吗？说拍谁？我任内发生这样的弊案。你还可以把自己塑造成像英雄一样，像烈士一样，我是被迫害的，谁迫害你了？你造成这一个弊案耶，你造成这么多公务员被你牵扯进去，你造成金华城这个烂摊子，现在蒋万安要怎么处理？更不要说其他的，第一果菜市场将近200亿的市场，请问一下，我们要怎么处理？我们要怎么处理？好啦。结果现在過去，所以他丢了一堆在台北市当了一个烂摊子。是啊，过去他态度多么高傲，多么傲慢，总说自己智商157，把所有人都当成笨蛋，说韩国瑜念书不多，说侯友宜给你选也不会上，把自己讲得像是天纵英才一样。今天为了躲避司法，把自己装笨。上个礼拜我不就说了吗？笨跟坏之间，他宁可选择 笨，因为笨是没有罪的。他今天就用笨来逃过司法。他今天为什么说他不知道？我告诉大家，因为李文忠的金句啊，他好兄弟的金句啊，我很负责任的告诉你，我什么都不知道。哎，李文忠到现在没事啊。对。哦，好用，赶快用起来啊，用满用饱用到好啊。李文忠都还没被约谈啊，我好兄弟刚用过嘛，我也赶快用，果然放出来了。我告诉大家，我们来看彭振声有问题的地方。他都有，第一个预设立场，他没有吗？他没有吗？他如果没有预设立场，他会三次开会叫人家都发局尽速积极协助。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案子有没有问题，你会叫都发局说你们去研究看看，叫人家尽速积极协助。你不知道状况，你会叫你的同仁说，叫你下手说，反正你就给我积极处理，你会吗？然后他无视委员的反对意见，他没有吗？一开始都发局写给你的公文是什么？我们不愿意跟金华城和解，要不然的话有图利之嫌。你没有看到你都发局的反对意见吗？你盖了章耶。所以今天检察官可能没有把一件事情弄清楚。一开始金华城是用允建楼地板面积，后来这个诉讼输了以后无缝接轨变成容积奖励这一块，他没有跟法官讲清楚。柯文哲始终有介入，从允建楼地板面积的交办研议到变成容积奖励的审议案，柯文哲都有参与。好，小六，柯文哲有一个关键时间点，就是当蔡壁如跟你们慢慢离开之后，以前柯文哲一开始的第一届2014到2018的时候，他跟财团其实保持距离的，他当时也真的是说财团就是拿刀叉吃人肉的。可是妙是妙在哪里？当他连任之后，到了2019年之后，当蔡壁如跟你们慢慢离开，慢慢离开后就没有人管他的行程了，没有人管他的行程之后，一定有开心的贿赂呀。蔡壁如在市长室里面扮演的角色叫做守门员嘛、，gatekeeper 嘛，也就是说，任何的所谓的邀约、任何的行程、任何的跟财团这边之间的互动，都会挡在他这一关。那挡在他这一关，他会有一个机制嘛？柯文哲常常讲一句话叫做什么？要相信制度，不要相信个人嘛。所以他那个时候其实很多 SOP 他早就建立起来了嘛。他就是有会，我们每个礼拜一。如果以前你们在的时候，是他有可能跑到桃竹影园吗？他有可能跑到桃竹影园去唱囚鸟吗？我要说的是哦。他要去桃竹影园这件事情，要不要去这件事情，在一开始我们就会在行程会议当中跟他一起讨论啊。也就是说，柯文哲本人跟蔡壁如以及我们这些市府的核心幕僚，每个礼拜一都会定时开一个会议，中午然后坐在一起，
迅速的过滤他一周的所有的公开跟不公开行程，然后呢，我们会确定说哪些是该去的，哪些是不该去的。就算是必要得要去参加的，我们幕僚也都会提前知道，提前去做应对。比方说，你今天是要跟这个财团见面，对，那跟财团见面，跟财团的饮宴，肯定是会有一些条件上的交换嘛。那既然是这样子的话，那幕僚就要有一些提前的因应跟提前的作业，才不会到后来后知后觉被大家发现到说，哎、欸，我去跟谁谈了什么，我们什么都不知道。就跟柯文哲现在讲的一样，我们什么都不知道。哦，但是问题是到了第二任蔡壁如去当了立委之后，对这个制度现在变成是名存实亡啊，也就是说换了一个公务员。作为一个他现在的一个行程的秘书，对，哦，那这个公务员相较跟蔡壁如之间啊，但那个砍战就有差嘛，看管不了他了，哦，他没有办法去约束柯文哲嘛。当时当这些秘书当然也会有想尽办法说，哦，帮他过滤一些不必要的行程。结果这个时候很多大老板直接电话打起来，打给柯文哲，你们家的秘书怎么可以挡我行程？这个时候柯文哲站在谁那边？大老板，大老板那边啊。所以说大老板有跟他直通的热线，哎，他的 LINE 打开来，里面我讲到最多的叫做什么？第一个叫做这个国师，哦，他有一大堆这些过去被他奉为国师的这些人，还有一大堆的这些财团的大老板，然后以及什么，以及柯粉，很多柯粉都可以直通柯文哲的 LINE。哦，这是一个非常让人家觉得很荒谬的事情。但是呢，柯文哲每天收到这些杂讯，对，没有人会帮他过滤嘛？没有人帮他过滤的情况之下，这些幕僚就被迫得要去接受这些外面进来的这些要求，然后去帮他擦屁股，去帮他处理这些外面传进来的这些相关的需求嘛？他以前不讲吗？财团是刀叉吃人肉，后来他很喜欢跟这些大老板来互动。我讲真的，因为他在2018年那个时候只赢了3000票，他精选过关连任之后嘛，他开始发现到这个权力，老实讲，流失在他手中嘛。因为他第二任任期准备结束了，结束之后呢，当然要嘛下一步选总统，要嘛就去当个阳春的党主席。所以那个时间点，他当然会觉得说很多事情，他当然要开始回去做回他那个工具理性的柯文哲嘛。什么叫工具理性？工具理性就是追求功利的最大化嘛。也就是说，他对于每一个人的这样子的认知跟每一个人价值的评断，都是建基在有没有利用价值之上嘛。所以他当然会很积极营的想要去跟这些大老板接触。你看他当时在谈蓝白合的过程当中，他一方面跟侯友宜这个手牵手，中午就跑去找郭台铭吃便当。哦，这个他的坐车三番两次都被直击，直接开进去郭台铭的这个住家当中，信义富邦。然后非常的，大家都非常知道说，在那个时间点，你明明在谈蓝白合，结果你另外一手又跟郭台铭眉来眼去，所以当然会搞得非常蓝营支持者非常的不开心嘛。但是这就是柯文哲啊，这就是柯文哲的一个他的一个工具理性的这样子一个人格特质，所以导致他会做出这样子的一个判断。如果金华城就是沈庆金这边会把4500万压在他的身上，大家不要忘记哦，易小薇只要在关键的时刻之前，他都会开协调会，而且他还甚至把官员，甚至是都省委员都敢叫到这个办公室里面来哦。那他这个四千五百万是他自己独吞，还是当地小薇在开协调会的同时间，或者其他的议员也在帮金华城开协调会呢？现在那是工作费。对，金华城既然会花一个4500万，他有一个公关费1亿多元，对，现在还不知道流向何处嘛？1亿多也不见了。对，那1亿多元的公关费里面，难道只有应小薇吗？会不会有其他的议员可能也涉入其中？不是只有应小薇在关心，而是还有其他的议员也在关心。所以现在台北市议会的气氛真的不一样吗？而且很多议员都出国，出国了，因为我们10月2号才开。那如果大家现在人心惶惶的时候，我也不知道会不会有议员选择不回来啊，或者要回来面对啊，这是第一个问题哦。然后再来呢，我们刚刚讲到他的应小薇的男朋友，对，他的助理这些等等的，
因为帮忙开协调会很多都是办公室主任，大家不要忘记，像之前台智光的案子有没有，也有议员办公室的主任，其实可能也有拿到公关费的打理，会不会是这样减掉？其实都应该可以调查的出来哦。因为他不是一个人会血流成河，这绝对是血流成河，而且我认为这未来有可能不是只有蓝营的问题，你看现在很多蓝营的这个议员没有讲话，连白营的议员也没有讲话，包含他们也有人在金华城的调查小组里面啊。我刚才特别调阅了资料，他的发言次数只有讲说柯文哲绝对合法，从此之后就没有再讲过半句话了。今天要生下易小薇，要生下沈庆金，对，最关键是钱抓到了。刚吴德武讲。他今天沈庆金给了易小薇的基金会4500万，然后写了半天，把洗掉了以后，那个最后那笔钱不知道跑哪去了，对，还不知道。你说四千五百万已经很夸张，没有？现在检调单位告诉我们说，沈庆金除了这个4500万之外，还有上亿的公关费，不知道跑到哪去了。对，没错。为什么要生下这个沈庆金跟这个易小薇呢？因为他们两个真的确定有所谓的金流往来的这个嫌疑。好，那他主要是从2018年到2021年的时候呢，其实沈庆金呢透过非常多笔的方式汇给了这个易小薇，那大概汇的是4500万，然后当然如同吴董讲的，他们就把这个钱洗干净之后再返还给这个沈庆金。好，那事实上除了4500万之后，现在呢沈庆金的账户里面被他查到可能还有上亿的资金呢，不明去向。上亿，对，所以也就是说4500万还小看了。对，那这个4500万是他们两个之间的有往来的，但是还有上亿不知道到哪里去，所以也就是说现在的钱呢比大家恐怕想象中都还要更多。而且上亿的钱为什么今天依照查去，因为他跟柯师傅是有关的。对，没错。我们就讲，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的话，为什么跟柯师傅有关系？保监那因为现在都指证莉莉说，哎，这个在我的这个金花城的案子里面，有人来跟我索贿嘛？这是沈庆金自己讲的。好，所以现在剪掉了，只要能够把这个钱呢联动到柯文哲的身上的话，挖得很，柯文哲就完全无法这个逃过了这个状况。好，那其实呢，这今天呢，柯文哲还说了一件什么事？他承认了啊，我选后啊心情不好啦，我又去沈庆金的这个招待所去唱歌，他去逃出议员唱歌。因为什么？因为他是说沈庆金觉得他心情不好，来请他来这个来吃饭。然后人家说，哎，那你怎么可以跟这个沈庆金往来？他说啊，财团也是市民啊，为什么不行啊？哎，宝姐，他以前对财团可不是这样的态度啊，财团是怎么拿着刀叉吃人肉啊？好，那我们就讲。事实上，这个逃出影呢，当然就是非常神秘的这个豪宅嘛。我就跟他讲，事实上现在不是有传言说沈庆金当时被这个收被人家这个闯进去的时候，他就在逃出影呢里面嘛。他住在逃出影园，因为目前为止来说，没有人买啊，就只有他跟他的关系企业两个在做互相的这个交易嘛。所以他们讲说，今天去找沈庆金的时候，他其实躲起来了。对，他说逃出影园有一个神秘的密室，对，这个神秘的密室你可以在里面窝藏非常久。是的，是因为。等于说，检调单位已经完全掌握他的行踪，把他给逼出来。对，不然他本来想躲在里面不出来的。对，我们讲，事实上就是逃出影员，大家都说这个台北最大的装置艺术嘛。哈，我跟他讲，事实上我有朋友进去过去看过，那就看过之后，那他这个平面图，我先跟他讲，他里面的房间格局在这个地方，然后中间来说一层楼哦，宝杰，那一层楼哦，他一层楼两户，那一层楼呢，他有七座电梯，四座电梯呢是给主人用的。两座电梯是给仆人用的，另外一座电梯是给车用的。你看 车子有电梯，对，车子可以直接开到他们家的楼下，有停进去。所以你看，他这个非常非常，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他车子真的可以开进去，跑车什么都可以开进去。有车子的电梯，对。所以你知道为什么那么贵？他现在卖到一坪的5-600万嘛，那虽然一户来说至少十几亿以上起跳。所以原因在这边，然后上面还为什么？因为他是说了，为了要保证了，如果真的你万一有问题的时候呢，你可以把救护车就直接开到你家楼下，就直接把他载走嘛。所以他们这个电梯是真的 for 救护车可以到你门口，对，车子可以开上来的，没有问题的。好，那除了这个，沈庆金躲在哪里？宝姐，你知道吗？他躲在地下三楼，他有一个 B3 地下三楼，有一个非常严密的碉堡。这个碉堡呢，有2.5公尺左右的这个钢筋，这样空起来的。也就是说，真的核弹打下去之后，他都没有问题，防核弹都没有问题，他可以躲在那里面。所以就是说，沈庆金是躲在那里面。然后人家说，因为这个检调去查嘛，哎，这个很好查，这个里面人说没有住人就没有住人啊，很好查，就找不到人跑到哪里去了。人家想，哎，会不会在地下室？原来他就在 B3 的这个密室地下碉堡里面。我看2.5公尺可以防核爆的这个碉堡，他就躲在那边。那当然，因为检调已经完全知道你躲几百米嘛，你一定有一天要出来的嘛。那于是就这样就把他带走了。所以
其实沈庆金刚刚讲，今天柯文哲承认说他进到这里面，对，这里面还有 KTV， 是，这里面还可以唱歌，是，然后这里面还可以吃饭，所以沈庆金是用了最高规格来款待柯文哲。他曾经请过非常多的没这个所谓高级的这个所谓很多老板都去过，他的这个所谓的他的招待所是在顶楼，就他的顶楼那个地方，因为顶楼是一望无际，然后是完全打通，哦、就是我们现在看到那个地方，就刚刚那个顶楼，对，那个顶楼是他的招待所，非常非常的高级，而且视野非常非常好，听说去过都觉得太赞了。所以柯文哲就在那个地方吃饭的，唱歌，在那边吃饭。所以你知道这个，而且宝杰我跟你讲。这个逃出影员呢，他一个月的管理费多少钱？你知道吗？一个月管理费15万元，对，也就15万。这个真的就超过柯文哲他的月退俸啦。我不知道柯文哲，所以柯文哲讲这是逃出影员，我不知道是不是逃出影员啦。反正这个他目前为止15万的这个月的管理费是全台北最高的。所以呢，事实上我就讲嘛，这个目前为止来说，这个很多人都很想去逃出影员看。你要去看他，你要去看他的这个所谓房子的话，不是一般人能看。你至少要出具你有10亿元以上的这个资产，你才来看，不然的话完全不给你看。而且你要预约，而且那沈庆金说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话，他说呢，每一个这个住户呢都要经过我们的审核。他说他最重视的两个字叫做人品。也就是说，他希望有人品好的人来住他的逃出影员。那如今看起来的话，真是格外的讽刺啊！好，是不是？之前台北市议会就问他过很多次，说：“哎、欸，你有没有去逃出影员过？你有没有去逃出影员过？”他以前都不回答，可他今天居然自己承认说：“我去过，而且我去唱过歌。”就代表他跟沈庆金真的关系非常好。而且我听到很多人说法是说，他去逃出影员根本不是只有一次。当然是啊，这个逃出影员离台北市政府这么近，怎么可能沈庆金会说啊？你选完之后，你在悲伤五阶段的时候，我邀请你来唱歌，可是你在市长的时候，我都不邀请你，当然不可能嘛。而且另外啊，我也问过之前的都发局的同仁，我问他说，哎，请问柯文哲之前身边包含蔡壁如，对于沈庆金的态度是什么？他说不讨厌哦。所以包含蔡壁如不是李文忠哦，过去柯文哲身边的血滴子蔡壁如都对沈庆金是不讨厌的，只是说为什么他在第一届的时候没有给他，到第二届市长的时候才去达成沈庆金的愿望？为什么？我觉得这态度这个就非常非常重要了。哎，他获得他让沈庆金是获得百亿容积，多给了5000多坪，让他在金华城可以有百亿的获利。所以到底为什么让沈庆金在柯文哲第二任的时候能够改变心意，是不是？哎，都是常常去逃出影员，多唱唱歌，多聊聊天，柯文哲就改变了心意嘞。而且还有谁陪他去？谁？还有谁陪他去？我就觉得这就是重点嘛。所以到底谁陪着柯文哲去，然后让柯文哲改变的心意？不过我要讲啊，柯文哲到底有没有慌了？我觉得有。昨天剪掉了大动作，约谈的沈庆金，然后约谈的这个应小薇，这两件事情让柯文哲真的心慌了。所以本来今天下午的记者会不是要讲账的嘛，因为黄珊珊不是说所有账的单据全部都被剪掉拿去了，他要去卡比，他有没有卡比回来？没有，他今天找了一张假发票。对不对？他今天炒了一张假发票，他说他为什么？他们解释说那不是假发票，那是延后开的假发票。那是延后开的发票，那很扯嘛！你都八月的，今年八月的发票再结一月以前的账，这太瞎了嘛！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账务的记者会是硬被炒出来的。今天原本要去回应这个彭振声在星期一到议会去讲说柯文哲是亲签让金华城可以得到20%龙奖这一件事情，他本来要谈金华城的，他本来要谈金华城的，但是剪掉昨天的大动作让柯文哲害怕了嘛，不敢谈了，他不敢谈，难怪昨天特别强调不谈金华城。对，所以你看昨天莫名其妙在同时间陈志涵就出来讲说我们不谈哦，明天记者会不谈的，不谈的原因不知道为什么，因为谈的怕被检察官也觉得说，哎，你是不是跟沈庆金跟应小薇在串供，所以我会更积极的去办理。所以柯文哲怕不怕？怕嘛。所以今天他出来讲的时候就说，大家昨天晚上都在讲说他会睡不着觉，他今天讲说我没有，我睡得很好，昨天睡得很好，不是此地无银三百两吗？谁昨天晚上睡得很好会隔一天跟同事讲说，哎，我昨天晚上睡得很好，同事会说干我什么事？对啊，对不对？所以柯文哲今天的态度一样是此地无银三百两，但沈庆金会去慰劳他这一件事情，凸显了柯文哲跟沈庆金的关系非常好嘛。沈庆金为什么不去安慰侯友宜？
对哦，这沈庆金是侯友宜，是国民党的中常委，他没有去安慰侯友宜，他去安慰柯文哲，代表柯文哲跟他的关系非常非常密切嘛。而且柯文哲今天来讲说什么，财团也是市民，我就问你柯文哲，2014年你在修理远雄的时候，你怎么讲的？刀叉吃人肉，刀叉吃人肉，你在骂这个郝龙斌的时候你怎么讲的？你说下属犯罪，下属贪污，长官都不知道，7414嘛，对不对？结果你现在居然说财团也是市民，我就要讲说你的态度为什么转变那么大。而且这杠上开花，沈庆金出来了以后，他不是金华城今天讲的，你的中共再去的时候，连万大渔果市场也并购了。是，宝杰哥，我刚正要讲，他独后沈庆金的还不止金华城，还有果菜市场。你知道果菜市场当时在发包的时候，台北市议会编列140亿，流标了3次，柯文哲给他减项发包，减项发包之后，中公得标，中公得标之后，你知道吗？在现在我们居然要追加50亿，直接送给中公50亿的工程。因为为什么？因为柯文哲在减项发包上面写得非常清楚，未来以后鱼市场就一定要盖到8楼，水果呢就一定要盖到7楼，无条件的要配合。你知道这两个就50亿，但是多追加的这两个楼地板啊，在做什么？你知道吗？鱼批发市场多追加的6楼跟7楼要做餐厅，要做水族馆，跟批发市场有何关系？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水果更离谱，你知道我们多追加的6楼跟7楼，1层楼做停车场，另外1层楼做什么？你知道吗？什么？做空中花园呢？台北市民就要多花50亿送给中公，然后多盖这些楼层回来，不知道要干嘛。全部都是因为柯文哲当时发包的时候减项发包，在上面签的合约。到时候如果中公说你为什么没有把它追加回来，他是可以告台北市政府的。而且淑慧，今天很多人问我说，柯文哲怎么这么敢啊？是，怎么这么敢？而且柯文哲之前不是说他最有财政纪律吗？对啊，有多少钱就做多少事吗？过去郝龙斌最让人家诟病的就是追加嘛，结果他现在不追加，他就是直接减项发包，逼迫的蒋万安你要编列50亿直接送给中公嘛。所以为什么今天减掉会进一步的到中公去搜索？原因就是在此。柯文哲独后沈庆金的不止金华城，还有万大的果菜市场，这一件事情更是大条啊。好，玉凤，从刚才讲的，原来这个所有的事情都是因为，搞了半天是9月5号本来要去约谈沈庆金，9月5号约谈沈庆金的时候，这个事情变康了以后，谁最紧张？应小薇最紧张。应小薇，我们昨天就觉得很奇怪，你怎么会跑到台中清泉岗去？原来他先到桃园，对，在桃园发现自己已经被禁管了。吓死了以后，他居然要跑到清泉岗。那想说你干嘛去清泉岗？原来清泉岗有班机可以去这个金门，他有可能说，哎，我去金门再坐小三通跑掉，就没有想他连国内线的飞机他也不能这个飞，代表他从头到尾都被盯上了。那我若讲，今天如果沈庆金被盯上了，应小薇被盯上了，那柯文哲跟他太太不就早就被盯上了？对，现在来讲的话，应小薇其实这件事情来讲的话，我们真的看得出来，他真的是慌了、紧张了。谁收到传票？其实是沈庆金，他收到的是9月5号，但其实他收到传票之后呢，马上就有人在他的住居所那边盯监了。所以呢，我丢给你传票，我身上带的居票，如果你想绕跑，我就把你扣走。但是呢，他还算沉稳哦，沈庆金还算老江湖哦，他不管怎么样，他至少还在运筹帷幄，有一个人。应小薇急了，动不了，对，想要绕跑了，动尾条，想要绕跑了。然后呢，跑过去那个地方，其实你有犯案经验的人都知道，你一被禁管之后啊，你大概就知道你跑不掉了，你唯一一条路就是贼汤啊，你不可能再由机场出发了。但没想到他桃园国际机场不能出去之后呢，竟然跑到台中清泉岗。他竟然以为说，如果我不能够出国，那我是不是可以从台湾的台中飞金门，金门再走小三通，我是不是可以这样子国中对去中国？对，结果也不行。但是国内线也不行，也不行，因为电脑是连线的，兄弟议员，电脑是连线的。而且呢，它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就逃亡啊。
如果我今天第一次我跑去这个机场说，哎、欸，我要去英国，我要去伦敦去看我女儿，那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哎、欸，你是合情合理的、啊。我第一时间我怎么知道我被禁管？我被禁管说，那我回家，我等着开庭。不是，你马上浪跑绕跑，你跑去台中，你这就是比较逃跑了。要逃跑的时候呢，机票就来了，就把你给带走，然后沈庆金就一起带走。现在来说的话，为什么有办法传给你传票又开机票？对，钱。这种事情来讲的话，贪污治罪条例查的一件东西就是钱，所以呢，他们两个已经有金流被勾稽出来了，钱出来了，对，已经有金流被勾稽出来了。但是呢，以沈庆金如果为了这个案子跟应小薇这两个人是合不起来的，因为你是什么东西？你只是议员啊，议员可以给容积率吗？不能，议员不能给容积率，所以呢，他有一个三角形的关系。所以重点。就是柯文哲谁点头给容积率，有办法来点头给容积率的，有办法把容积率送给财团的，有办法让这件事情圆满起来的，就是有公权力的人。所以现在这两个人如果被羁押之后呢，很快我如果被羁押了，他可能也有重保，那很快的柯文哲你就要到北检来说明了。那北检说明的话，所以说应小薇跟这个所谓的沈庆金，只要这两个骨牌一倒，下一个骨牌就是柯文哲了，对，就是柯文哲。但是呢，小沈他昨天呢，其实他做了一件事情，他不是第一时间，他后来想尽办法来发了一个声明嘛。这声明怎么出来的？这声明呢是在房地产的群组里面丢出来的。哦，那个时候我们大家看到就想说，哎，奇怪，你被带走，然后呢，你还没有到地检署来复讯，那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现在身体是被受控制的、啊，你怎么发声明？那你发声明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我之前就知道，对，我有一天会被突然带走，所以呢，我先把声明写好。可是那声明就是给柯文哲，所以今天来讲的话，他为什么不说金华城的事情？他在里面哩哩哈啦想了很多嘛，说什么柯文哲师傅有人来跟他索贿，郝龙斌师傅有跟他什么，那都不是重点。谁来跟他所谓都不是重点，他的重点就是说我不会给红包，柯文哲也不会收红包。我看他的样子就知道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兄弟啊，串供，如果我真的被羁押了，我不会脚软，你千万不要脚软了，我是要拼无罪的。所以呢，他今天才说金华城事情我从头都不谈。为什么？因为现在柯文哲已经慌了，他还没看到他们有没有机会出来。不知道之前大家就觉得，哎，南检动成这样子，桃检动成这样子，北检在干嘛？北检怎么都没有动静？结果你说不是，现在真的是慢慢巩固资料，北检才是最可怕的。北检看起来是准备的很完备了，而且北检手上的资料很多是我们无法想象的资料了啊。那现在讲真的，到今天为止最大的关键是什么东西？就是沈庆金跟柯文哲跟黄珊珊中间的金流。那这个是还有黄珊珊？黄珊珊当然有啊，黄珊珊都每次都参加了嘛，这个当。黄珊珊到了市政府之后才这案子才重新启动，对，所以黄珊珊、柯文哲、沈庆金三个才是真正的关系，这个本案的关系 重要的关系人。今天当然现在目前来讲的话，羁押庭在进行当中了，我认为羁押一定会成功，羁押一定会成功，理由很简单嘛，就是我刚刚讲那个金流的关系，对，如果今天应小薇的钱被证明到达沈庆金身上，对，所以他才有办法申押。如果没有办法证明这一点的话，而且还准备逃跑，不，那个逃跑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沈庆金如果从中工或是中石化这上市公司洗了钱，绕一个弯子，然后再回到自己的口袋，这个叫做什么？违反证券交易法，这叫洗钱，这叫背信，然后这叫做这商业会计法，加起来哈，五年三年跑不掉嘛，所以减掉要去压这个人没有问题，而且他在。中在海外有重大有大型事业，所以地院一定会通过。那为什么搞到现在为止搞不下来的话，可能搞不好还在谈别的事情，也有可能在当时今天沈庆金看到被收押，开始愿意自愿当污点证人、啊。可他不想发表那个声明，发表声明还讲柯P绝对不收钱。就像刚刚玉峰讲的，我先告诉你兄弟，我不会出卖你的。那个是沈庆金在 Den Keep 了啊、哦。那沈庆金 Den Keep 是18岁是吧？年轻的时候 Dan Keeper 结果去坐牢嘛，他就因为跟人家这个斗殴，对，打架啊，到武士刀砍人，被人家坐牢，坐了好几年了。他以前是台北一个帮派的老大嘛，一个宇宙帮老大。宇宙帮、那个帮叫宇宙帮，在南机场了啊，就在你们家现在附近。在我们家那边。你们家那附近的啊。但这封信我跟大家解读一下，他跟我讲过大概不下十几次啊，他就告诉我说，我告诉你，就是柯文哲里面的一个某某一个副市长。透过人跟他要钱，他把那个副市长的名字也告诉我，我听到我那边他放
讲的讲人家的话，而且你一个商人讲话也没有证据，无凭无据，你叫我去帮你讲这个话，我大哥我算了吧，我扯这个干嘛？我就不理他，就要把他写成文字出来了，他没写这个名字啊，他不敢写名字，写名字人家一定告他，对对对，就胡说八道一通。然后第二个他 gamekeeper 说他不会讲出来，我跟你保证，他如果到了这个到看守所，三天就讲出来了，三动不三刚。他没有那个，他没有那个种啦，因为他这个假后请后迎后嘛，他已经那个过惯了好日子了。那个一点五平的，没看你啥你也闹晒了。对啊，他一点五平的房子里面再配他一个，再配他一个吸毒的，他昏倒了嘛，对不对？受不了，所以沈庆金，我认为100%当污点证人。那个时候柯文哲就会到了我们现在的贪污治罪条例的第四条，无期徒刑或10年以上有期徒刑。超级重罪。大家还记得金华城曾经告过我两次吧？好，第一次的原因就是因为我曾经不小心说出来说，我有接到一些检举啊，其中包括一些金流，或者是其中一个检举就是这个柯文哲曾经到桃竹影园去有一些聚会唱歌，但是我听到的不是一次而已，我听到的是柯文哲很喜欢去桃竹影园，他定期都要去，他很喜欢。对，他定期都要去。我刚刚看到桃竹影园，我也好想去哦，我也想当刘姥姥去看大观园。所以我接到的检举是这样子，就是他很喜欢去桃竹影园，他定期都要去。好，我接到的是这样，当然检调可以去查证啦，我想监视器啦，路口监视器也拍得到啦，哈。所以他喜欢到什么程度呢？是不是因为看了豪宅好好？邓来个佩奇说佩奇啊，咱买去看一间哈，所以我们佩奇才会去看。有为者亦若是、欸，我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子哈。这是第一个哈，他真的只去一次吗？哈，还是说任选后比较安全？任选前的话，可能还涉及说，哎、欸，你选前去有没有拿了一些政治现金？任选后比较安全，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他为什么要慰劳你？你有什么值得他慰劳、哦？所以慰劳是你有帮他做过什么啊？辛苦啊哈！我给你慰劳，慰劳的意思不是这样的意思吗？哈、啊，今天我遇到赵少康赵先生，他说哦不公平，我跟沈庆金也认识一二十年，我也落选呐、啊，好落选二人组，他怎么没有慰劳我去？所以他没有理侯友宜，也没有理赵少康。哎、欸，侯友宜跟这个微晶小沈不熟，但是赵少康真的跟他是认识非常多年、哦、他们都是比较外省挂的嘛，对，所以赵先生今天看了这个柯文哲的讲法，他说啊落选就要慰劳啊，我也是落选啊，我是落选第二名呢，快一搏，哎，第三名你搞慰劳、啊，我第二名你那边搞慰劳姐，我认识你更久、哦、所以今天赵少康先生、哦、心里非常的不平衡，为什么白白拢落选，你无搞慰劳一下哈，大细很差侪，大细很差侪哈，啊，如果台北市民就可以慰劳一下，我想很多台北市民嘛，想要慰劳一下阿伯，啊，你那无好白人慰劳哈，还是你过去有过苦劳、功劳哈，所以现在要接受慰劳，我们不知道哈。在第三个，除了桃竹影园以外，过去柯文哲还有没有跟沈主席、柯主席跟沈主席，还有没有在其他的招待所有过碰面，有过其他的这个唱高歌一曲？你说不止在桃竹影园，对，因为。魏晶小沈不会只有一个招待所吧？哈、哦，这个，所以我因为桃竹影园是他的家嘛，哈、哦，所以我想哈、哦，柯文哲现在就是挤牙膏，被发现一个承认一个，发现一个承认一个。我今天遇到一个民众党的这个立委哈、哦，他就在那说，哎呀，这个柯文哲今天已经承诺哦，商办要怎样怎样怎样。我就说我告诉你，没有被发现，他都不会承诺啦。啊、哦，什么木可的450万呐、啊，桃竹这个商办呐、啊。没有被发现，他一个都不会承诺的啊！今天为什么说啊？今天一直在强调啊，便当会啦、应小薇等等的。我告诉大家哈、啊，过去啊，在郝市长时候的时候，应小薇议员他已经是议员了。那个时候大家还记不记得双子星案？对啊，双子星案中公微晶一样有来投标，他是第二名啊，所以也一直透过应议员一直去质疑第一名他得标的资格啊。但是那个时候也没有成功啊，也没有最后也没有让中公他顺利的取得这个得标的资格啊。那个时候应援也有来帮这个微晶金华城，所以重点不在应小薇帮你澄清了多少次，也不在于他帮你开了多少次协调会，是台北市政府谁干那个脏的？市长是谁嘛？109年2月18号，
同样的应小薇，同样的陈玉坤也去拜会了彭振声副市长嘛，也只要求说可不可以把允建楼地板面积的这个诉求交给都委会去研议嘛，彭振声就拒绝啦。同样的彭振声，对呀、啊，为什么到了三月十号的时候，柯文哲就说呵，你上来，我给你上，上去都委会研议，我交办，然后就去陶朱议员唱歌了。对，所以嘛，重点不在于议员便当会嘛，柯文哲也说我没有空跟他吃便当，我弄三十三十分钟就该管了。我说交办，可是你去陶朱议员就有三小时了。对。重点是我说交办就交办，您吹户起丢不老鹰，你们找对路了，找到我柯文哲就对了啊、哦，找彭振声是不对的，找到柯文哲胜利个票，所以不是重点，不是在议员便当会，重点是在你要跟柯文哲便当会才有用嘛。好，一峰，刚才讲的。今天才知道说原来应小薇出去有这么样的曲折离奇，原来他本来是要桃园的机场，桃园机场发现、哎、自己被禁管了，或者刚刚讲的我的出境通知，他吓到了，吓到了以后赶快跑到了台中，台中本来想去金门，本来想坐小三通，结果也被拦下来了，这个时候才知道说原来早就有一个叫做阵风狗仔队二十四小时盯着应小薇一举一动都知道。那如果你说今天会去动应小薇，会去动这个沈庆金，会不会去看佩奇？会不会去看柯P？也难怪说，哎，今天我们的佩奇姐，你今天去这个所谓的林一街啦，你今天去这个忠孝东路啦，你今天去仁爱路啦，你看了什么房子？大家都知道了。对，其实我们现在告诉大家，为什么以前要有这个阵风狗仔队？其实一开始的狗仔队是调查局，他们来跟监谁？很多的高官名人被判了刑之后跑掉了，在你眼皮子底下跑到，我们记者等得到到贵阳路，等着要看他发监执行，结果人跑掉了。那时候调查局说，我们弄一个这个，反正如果谁被确定定验要发监执行，就把他盯着。后来一用之后发现这个很好用、哦，很好用。后来他们就弄了一招，只要我今天要去办一个案子，我今天还查不到他的巨细的东西之后呢，我开两张票，一个是船票，一个是居票。船票先丢给你，然后呢看你去跟谁勾串，然后呢同时船票去的时候，阵风狗仔队就把你围起来，就像是小狗猎犬一样把你整个围住。所以说我九月五号给沈庆金的这个船票之后，只要你一回到台湾，你跟你周边所有的人都被我盯上了。对，而且同一时间哦，阵风狗仔队他厉害的不是说他傻傻在盯着你，他的通讯监察也会同步上去。所以呢，你看哦，通讯监察，对，你今天要准备要跑去哪里，然后你今天跟谁聊，跟谁讲电话，所有的东西都已经绑在一起了。所以呢，沈庆金今天来讲的话，他在第一时间竟然躲到密室里面说哦。今天沈先生没有回来，麦 gay 啊！他们除了从头到尾看到你下飞机回到台北，看到你进到你的家门之外，其实他们还有办法来坚定、确定你在哪个楼层。所以呢，不要跑了，你在哪个地方？对，他们是有这个科技侦查的。难怪我今天讲说他在他的住家，确定他的住家在陶朱影院。他说他躲进一个神秘的密室，这个神秘的密室是可以抗爆的，抗核爆的。就算是钻地弹都不能把它给炸开的，我躲在这么神秘的地方都被剪掉给挖出来，你已经被四面八方给包围了。所以呢，你现在抗辩说没有没有我不在家，那个是没有用的，你只是说如果到时候被他冲进去上了手铐更加难看而已。那应小薇的话，他个人是完全是自己的能力不足了，对，因为你第一时间你一定是知道说有这个状况，不然你为什么要出国？对，好，那你跑去桃园之后呢？如果你知道你已经被禁管了，你就不应该要轻举妄动，因为你这个电脑是连线的，你桃园出不去，你怎么觉得说我寻这个清泉岗机场，然后呢再飞去金门，然后寻小三通可以跑得出去？可是我不出国，我在国内不行吗？我跟你讲，这个东西来讲的话，代表说这个案子有多么严重。你看到他今天其实在议会被带出来的那样，他说我觉得很棒啊，可以去离去案情。我看起来，我觉得他被剪掉带走，被廉政署带走的时候，他很多人说他是故作镇定，其实我觉得他是充笼敷役、哦、这个去应该知道说一定是会有强制处分，一定会有这个申请羁押的。所以呢，阵风狗仔队你锁定之后呢，你完完全全都跑不掉。但是其实柯文哲主席，大概你做过的事情，大概阵风狗仔队都已经知道了。而且你想说为什么陈佩琪去看了什么房子，他去了哪里都会被知道。
跟政风狗仔队可能也有关系吗？有可能把他所有的重点人物都给他给击上了，跟勾击上面之后呢，你去了哪里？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子？因为你有可能不用电话，你有可能不用通讯软体，你有可能面对面去沟通去协调，所以盯着你，这是完全需要的。好，所以辉成刚才讲的，今天沈庆金搞了半天，他是柯文哲最大的一个破口，而且从他的身上，刚刚讲的。我把你所有的子公司、孙公司所有的金流全部查到，这个查到只要能够勾到柯文哲，柯文哲就跑不了了。其实我觉得很有趣的一件事情是，你现在看这五大案里面，看起来感觉上政治线今天是里面最最轻，然后看起来不是很重要。对。但你要知道，这个案子有抓到谁？大掌柜李文忠。哦。谁会知道柯文哲所有的金流？柯文哲从很多人去拿那么多钱，这个2000万这边5000万那边1亿，是他自己去存钱吗？当然不是啊，是大掌柜嘛李文忠。那你其他案子追得到李文忠吗？追不到啊，你只有这个案子可以去追到李文忠、啊、所以你现在这个案子你压了李文忠，目前为止做到一件事，什么事？柯文哲跟李文忠是不是翻脸了？翻脸了，这两个在告啦。那谁会知道柯文哲有三个账户？谁会去查柯文哲的三个账户里面又传到 不法的现金？谁会知道柯文哲里面的钱原本是多少？谁存入了多少？支持者大掌柜、啊、只有李文忠知道。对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这些案子里面，哦，你说什么台智光啊，这些案子，为什么这个案子前面是个案子，从三月、四月、五月、六月、七月、八月讲到了八月，哎，可为什么没有去压沈庆金？为什么？为什么一直到了政治现金案才压到沈庆金？为什么到7月30号的时候，柯文哲还有那个底气讲什么？柯文哲讲说啊，对了，土地精华城的啊，但有不法吗？没有。你有查到钱吗？没有。因为他确定你不知道，你查不到嘛。他才跟你呛下。8月6号、8月7号的时候，监察院开始账目有问题。8月14号，木可公司开始被搜索之后，就问谁抓到谁。就是李文忠的哥，李文忠跟他妹妹嘛，连他的助理都被抓去嘛，所以这个案子才有办法连上大掌柜，大掌柜才会有户头，有户头才有钱，他才能跟金流扯上关系。不然你其他四个案子，他就说我就是依法办理，他们到现在还在串供，串什么供？通案哦，没有给钱。所以你查其他四个案子，你再怎么查，两个矢口否认，你能说他怎么样？所以今天柯文哲就讲了一个非常妙的话，是说哦，这个所谓的这个总统副总统这个政治现金，本来这个什么我们就按照民进党的，他说我根本就不知道，是李文忠自己做的决定，李文忠自己拿到钱之后，把这个钱分配以后，传到我的三个户头。我心想说，如果你没有把三个户头交出来，李文忠怎么知道你有三个户头？你知道一个户头就不得了了，你居然还知道三个户头？所以其实检方办这个案子是有他的 tempo 在的，一开始先讲台智光，一开始先弄鱼市场，再来弄北市科跟金华城。但你要知道哦，他这些案子因为都还没有办法真的是抓到那个沈庆金跟那个应小薇，所以他其他也没动。后来是我甚至是觉得是设局。什么设局呢？就是等沈庆金来故意给他一个9月5号的传票，我看你应小薇动不动。哎，奇怪了，我又没给你应小薇传票，你应小薇跑什么？所以我如果给沈庆金传票，你应小薇跑了，代表什么？两个有消息嘛，两个在串供嘛。结果你不仅串供，你这应小薇你还要跑，而且你跑，哎，台北跑不成，还跑到那个台中去跑。台中，我昨天就问，怎么可能会有一个台北人要出国会跑去台中？所以昨天是不是我就说一定有鬼？有鬼，就代表他从台北出不去，所以才去台中嘛。那光是这件事情，检方故意设一个局，就弄逮你们嘛。因为你们第一个两个串供，不然为什么我传票给沈庆金？你应小薇，你跑什么？对，跟你有关系吗？第二件事情，因为你跑了，所以你说。检到这个动作是引蛇出洞，当然是引蛇出洞啊！所以这两方面就开始逮了之后，你柯文哲就只剩下最后一步，下一个就是弄你嘛。那好，再来，为什么之前他传了八月中的时候他传了李文忠他们哥哥跟妹妹，结果也没压，对，也没压，而且李文忠是无保请回，没有压的一个重点是现在就发现，哎，奇怪，两个人双方有官司诉讼，所以很重要一件事情是，我不管是有没有检方的态度，应该是要策反大掌柜，让你出来咬他嘛，因为这些大老板，这些所谓的行政首长在做这些肮脏事，不会自己去做，一定要有旁边的人，所以对于检方来讲 ，key point 是什么？找到那一个人。
白手套策反他出来，就是这样。所以你觉得李文忠是那个白手套？很有可能，不管是怎么样，起码我可以确定一件事情，他是大掌柜，因为所有的账他都知道。所以如果我不相信柯文哲会从不管是谁拿了几亿之后，然后自己跑去银行存钱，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你说这五大案是虚虚实实，真假难辨。你在办这个所谓的政治现金的时候，搞不好我是剑指金华城；我在办金华城的时候，搞不好我是剑指万大渔果市场；我在办鱼万大渔果市场的时候，搞不好哎，今天有传出来说，今天在这个陶尊议员是陪你谁唱歌的，搞不好北市科又掉出来了。昨天我们就先讲了这一整个，其实简单一件事，就是一个市长、两个财团、三个大弊案，整件事情其实就是这样。那现在就是要把这找出来，中间的钱是怎么去弄，然后呢，再来就是它其实就是火烧连环船。现在就是我是检方，我看你哪里有问题，我就先点了这个火。你去了之后，我再点这个火，因为你在灭火的过程当中，你就会让人家发现一定有蛛丝马迹可以循线追查。我如果火烧连环船，我就顾不了头，顾不了尾了。对，然后最重要一件事情是，哎，就是会让知情的人出来咬住柯文哲，这样才有办法找到金流。好，准备。你跟柯文哲打了很多的交道，很多年的交道，你看到柯文哲今天下午那个态度，真的是六神无主，真的是惶惶不安，对，他真的是怕了吗？当然是怕了，怕了。今天记者一直在问他说，哎，你拿了4300万的这个选举补助款去买房子这一件事情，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结果他顾左右而言他呢，他第一时间先讲什么？先讲说，哦，我都是学民进党啦，哦，学民进党1/3的补助款呢交回给党，然后1/3留给自己，然后完全没有办法去回答记者说你为什么不用民众党的名义去买嘛？他完全不回答。记者再问一次说好，那你那个商办的租金跑到哪里去？他又再一次的胡扯民进党说啊，我都是学民进党的啦。然后人家就问他说，哎，那你到底是怎么样去处理那个？他就说是他们的财务长自己把钱汇到他的账户去，而且是三个账户。是因为昨天《镜周刊》告诉我们大家嘛，他汇的钱是汇了三个账户嘛，而且2500、2500，然后1000多万嘛。所以我要讲的是说，如果不是你给你的财务长，你的财务长怎么会有你的账户？对，对不对？所以柯文哲为什么慌了？为什么顾左右而言他？因为他非常清楚的，他可以直接讲清楚他为什么这么做，然后他为什么这样处理？可是他讲不清楚，说不明白为什么？因为我觉得4300万买商办的金流是不是真的来自选举补助款，都是个大问号嘛。如果今天他的账户拿出来，李文忠汇给他的选举补助款的钱，这所有的7000多万都还在账户里面，请问柯文哲，你买商办4300万的钱哪里来？哪里来？对，对不对？所以他不敢拿出来嘛。可怕的是那三个账户，如果一查，只有这笔钱吗？有别的钱吗？还有别的东西吗？还有钱有没有真的出去？有没有真的4300万出去去买这个商办？后来人家再问他，人家说，哎，那你为什么要买在自己的名下，不买在民众党的名下？他说，因为我是民众党的党主席，所以买在我的名下就等于买在民众党的名下，一样吗？当然不一样啊！买在你名下就是柯文哲名下，买在你的柯文哲名下就不会等于民众党啊！他为什么不敢讲清楚？为什么不敢说明白？因为讲太清楚、讲太明白，减掉如果把这个账供出来之后，他就被打脸了嘛！所以他不敢讲、不敢说清楚嘛！我们现在回到这个应小薇议员这一件事情哦，其实应小薇被查到他跟这个沈庆金有4500万的金流，对，对不对？这4500万的金流对大老板来讲，你知道吗？他不用汇款 ，by cash， 弄好你，对不对？他如果都是用现金的话，那我就要问了，柯文哲的4300万的商办的来源，到底是他自己出钱，还是像这样子的方式？我觉得这真的是非常值得怀疑啊！因为我们现在调查到一个资料，4300万是别人帮你清掉的。我现在调查到一个资料，这个商办啊的前一手的屋主柯文哲是第二手屋主，他是67年就拿到使用执照的，柯文哲是第二手的屋主，前一手的屋主啊，已经从67年持有到现在持有了40几年。对，通常这种房子你知道吗？他就是留着做塞卡，要探租金的嘛，要给小孩的嘛。
怎么会莫名其妙的就把它卖出去？而且听说这一栋楼现在正在准备都更，你知道它一都更下去，它的价值就非凡啦、啊。为什么在这个时间会把它卖掉？对，很奇怪吧？所以柯文哲还讲说，他别人觉得你买贵，因为这边的市价是80万，他一平88万。别人说你买贵，他说没有，我觉得还便宜了。对，他说我怎么可能买房子买贵，一定是买便宜嘛。所以这到底是什么一回事？另外，这前一手的屋主刚好姓陈呢、欸，刚好姓陈呢、欸。那我们金华城的董事长姓什么？金华城的董事长也姓陈。那我不知道有没有必然的关系，可是我觉得这一件事情查下去，有可能柯文哲在这一件事情就会讲不清、说不明。这也是为什么他到现在不敢拿出存折秀给大家看一个重要的理由嘛。关键点，这4300万到底谁帮你出的？是，到底谁帮你出的？然后我要讲的是说，应小薇议员是不是那个最重要的关键，让柯文哲起心动念送给金华城20%的容积奖励，绝对不是嘛？我要跟大家报告，你知道应小薇针对金华城这一件事情协调了几次？协调了43次，他开了43次的协调会。如果有用的话，前面就有用了嘛。但是全部前面没有用，只有在最后面的几次协调会跟便当会起了效果。那个时间点到底是什么时间点？应小薇是从2018年就帮金华城开始协调，但是都没有用，一直到2020年3月7号的那个便当会之后才开始起作用。而这中间谁加入了？2019年10月19号，黄珊珊变成了副市长，是不是在这个关键里面，黄珊珊加入了？黄珊珊也知道金华城的澄清，黄珊珊是不是也刚好认识的沈庆金？沈庆金也有帮他的忙，因为柯文哲信任黄珊珊，才让柯文哲帮了沈庆金这么大的一个忙。